菩提道场。在极乐世界有一棵巨大的菩提树，高达400万里，树干的周围有5000由旬之广，枝叶向四方伸展，覆盖20万里。整棵树完全由无数珍宝自然聚合而成，枝叶花果光彩夺目，普照大地。在树上有红、绿、青、白等摩尼宝石串成华丽的璎珞，还有宝云般的锁链缠绕。宝柱上装饰着精美的珠宝，枝条之间悬挂着金铃、珠铃，发出清脆的声音。上方覆盖着精妙的宝网，闪耀着无数色彩，互相辉映，光芒无穷无尽。清风轻拂，吹动树叶枝条，发出无量微妙的法音。这些声音传遍十方佛国，音色清亮悠扬，和雅动听，在所有世界的声音之中最为殊胜。凡是众生来到此树前，看到菩提树，听到法音，闻到花果香气，品尝果味，感受到光影，或是心中意念菩提树的功德，就能六根清净，不再受烦恼侵扰，心永远坚定不退，直到成佛。因为见到这棵树，还能得到3种深忍境界：一是音响忍，听声音而心不动摇；二是柔顺忍，心能柔软顺服；三是无生法忍，体悟一切法无生无灭。佛告诉阿难，极乐世界的花果与树木本身就能度化众生，这一切都是因为无量寿佛的威神力与大愿力所成就。堂舍楼观，极乐世界的讲堂、楼阁、栏杆都是由七宝自然形成，晶莹庄严，还有白珠摩尼串联交织，光明无比。诸大菩萨所住的宫殿也同样如此。在这些殿堂里，有人正在讲经诵经，也有人听经受持，有人经行思维佛法或坐禅修定，甚至在虚空中也有菩萨讲法诵经打坐。有的证得须陀洹果，有的证得斯陀含果，有的得到阿那含果或阿罗汉果，还有的虽未证得，但至少已达到不退转的境界。大家或思维佛法，或讲说佛法，或实践佛法，人人都充满欢喜，全持功德。在讲堂的左右有无数泉池相连，大小深浅不同，有的10由旬，有的20由旬，甚至大至100千由旬，水清澈芬香，具足8种功德。岸边长满旃檀香树与吉祥果树，树木枝叶繁茂，散发无比芬芳，香气随风流布，沁人心脾。池底以七宝装饰，地面铺满金沙，池中开满青莲、红莲、白莲、黄莲，花色光彩鲜明，覆满水面。众生若到此池沐浴，水会依照心意自然调整高度与温度，碱可以只到脚、到膝、到腰或全身浸浴，水可温暖或清凉，流速可急可缓，完全随愿。池水映照清澈，微波涟漪，发出微妙音声，或是佛法僧的声音，或是六波罗蜜的声音，或是寂静无声的声音，或是慈悲喜舍的声音，或是甘露灌顶的声音。听到这些法音，心自然清净，平等无分别，增长善根。每个人能听到自己想听的声音，不想听的则完全听不见。由此发心，永远不退失无上菩提。所有往生到此世界的人，都在七宝池的莲花中自然化生，得清净光明的身体，没有任何痛苦，只充满快乐。因此此国名为极乐，超世稀有。极乐世界的众生容貌光彩超越世间，无比庄严美妙，人人平等，没有差别。只是因为要顺应其他世界的习俗，才勉强用天人的名称。佛告阿难，世间的乞丐若与国王相比，容貌就显得卑陋；国王若与转轮圣王相比，也算贫弱。即使地释天王与第六欲天的天王相比，也远不及。然而第六天王在与极乐世界的菩萨声闻相比，仍然相差无穷。极乐世界的菩萨声闻容貌光明，即使超过1万倍，也难以相比。他们所居住的宫殿衣食受用胜过自在天王，
至于威德、地位、神通变化，更是不可思议，百千万亿倍，无法计算。受用具足，在极乐世界，所有众生，无论已生、正在生或将来生，皆拥有无比庄严的色身，福德无量，智慧圆满，自在神通，一切受用随念而至，完全充足。宫殿、衣服、香花幡盖，想要什么就会自然现前；想要饮食时，七宝钵器自然出现，百味具足。但众生其实不需要真正进食，只需观赏色泽、闻香，就能以意为食，身心柔软清净，不会生出污秽。食物随即化去，必要时又再现。衣饰也是如此，种种宝衣璎珞自然随身显现，光彩无比。所住宅舍因应身形而成，上有宝网覆盖，悬挂宝铃，光明照耀，极其庄严。无论楼观堂舍，是大是小，在地上或虚空中，皆清净安乐，微妙殊胜，随念而至，无不具足。德风华语，在极乐世界，每当用餐时，自然会有清净德风轻轻吹拂，摇动宝网与宝树，发出微妙音声，演说苦、空、无常、无我等佛法，并散布种种清净德香。凡是闻到这些香气的人，心中的烦恼自然消失。微风触身，使人安和自在，就像比丘入灭尽定般安适。风还会吹动七宝树林，并花雨纷飞，花瓣柔软光洁，像白绢般细腻，踩在花上，柔软深入四指，随即恢复如初。花落一遍，大地立即清净，又降下新花，如此6次循环不绝，整个佛国永远清净庄严。宝莲佛光，在极乐世界，无数宝莲花遍布整个国土，每一朵莲花都有上亿片花瓣，花瓣会发出无量光明，色彩无比壮丽。青花放青光，白花放白光，还有黄色、红色、紫色，光色互相映照，美丽无比。花中还有无数珍宝摩尼，光彩夺目，明亮胜过日月。这些莲花的大小，有的半个游巡约几公里，有的几个游巡，甚至大到100千游巡。每一朵花中都能放出36亿万道光明，每一道光明里又能出现36亿万尊佛，金色身相，庄严殊胜。这些佛又再放光，为十方众生说微妙佛法，安利无数众生走上正道，觉正极果。阿难啊，在那极乐世界里，没有黑暗，也没有火光、日月和星辰，所以不会有昼夜的分别，更没有岁月流逝或结束长短的观念，因为那里超越了时间的限制，也没有世间家事的执着。在那国土中，到处都没有地名标记，甚至没有这是好，那是坏这样的分别取舍，只有清净快乐，没有烦恼忧苦。凡是善男子、善女人，只要往生到那里，不管是已经生去的，还是将来要往生的，全部都会安住在正定之具。所谓正定之具，就是心已经安住在正道上，将来必定能证得无上正等正觉佛果，绝不会退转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属于邪定具的人，他们的心行邪曲，造恶业太深，必定堕落，没有办法往生。而不定具的人，心意摇摆，有时向善，有时退堕，信心不坚定，所以也不能建立与极乐世界相应的因缘。